阿玛，孩儿回来了。阿玛，此次柬埔寨之行，孩儿失败了。你有精卫之慧，恢复的炎帝之石也一并在手，不应该呀。恕孩儿无能，那马里森野心甚大，而且步步提防。马里森，他的确算有几分难缠，想必他也是不愿来探望我这老友了。恢复的炎帝之使呢？事虽小，勿擅为；物虽小，勿私藏。苟私藏，亲心伤。阿玛，你……为父还记得，你五岁时就能熟背《弟子规》，可如今，统统都忘记了吗？阿玛，孩儿我……你呀，从小就不是个会撒谎的孩子。神仙的分量如此之足，看来马里森是无缘与我再见了。孩儿一时糊涂，谢阿玛的责罚。马里森笃信有失落之地的存在，憧憬能打开神域之门。现在看来，他定是失败了吧？这怪老头是谁啊？我是在做梦吗？是为父不知道的吗？没有了。阿玛，为何不将孩儿体内的神之血抽干？啊，好熟悉的声音，好像是从我嘴里发出来的。下个差事，为父已查出那个东西在埃及。埃及？那孩儿何时动身？越快越好。啊，这不是我的身体，这到底是谁啊？还有什么事吗？哦，孩儿想问，固伦公主复活一事，您准备得如何了？孩儿从林中带出的那名女子的肉身，可还合用？纳兰，老爷有何吩咐？纳兰。这不也是那辆公交车上的浮尸之一吗？自从固伦和孝公主下嫁，你们伉俪情深，为父也看在眼里。可公主与这女子的命盘着实不合，借尸还魂行不通，倒是意外的很。纳兰的命盘却和她相似。我要回房休息了，你稍作歇息，即刻动身。借尸还魂，这是……安心办事，为父会想办法早日替你复活公主的。吓死我了，怎么会梦到那家伙了？啊，这是什么鬼地方啊？我怎么会在这里？我叫安岩，今年大四。十几天前我认识了一群古怪的人，加入了一个叫 THA 的组织，还去了东南亚完成了一次惊心动魄的冒险。然后我记得我在王胖哥家里喝酒。辛苦了山兔哥哥，这次多亏了你，大家才能死里逃生。胖哥，协会要重新评定任务等级，然后才合发积分呢。哎呦，这么好的酒，
可惜喽。神徒哥哥，没事，还是不愿意正式加入协会吗？就是任性。那这次的积分只能用便宜安人喽。啊，我入口都用的是茅台。看什么？后来我就睡着了吧，然后我梦见了自己变成了风声音德，跟一个老头说话，一觉醒来就到这鬼地方了。阴森森的感觉，就像是在雾里。玉衡连针，我怎么记得听谁说过呀？啊，真的回到河陵了？这开什么玩笑啊？这如果真是河陵，我是怎么进来的？不会是被风声音德抓了吧？啊，这声音是……万蛟洞都被神徒杀空了，怎么还有石蛟啊？不用怕，现在的我可不再是新手了，先用他最爱的二锅头把他引开。这就对了吗？坑爹呀！混蛋，石雕都戒酒了吗？竟然不支持罚酒！相近，别看你现在只能攻击灵体，但聚气成型之后就能演化出物理攻击了。聚气成型，聚气成型，有了，在这里。坑爹呀，怎么全是图啊？看不明白啊！30年。有存，若非存，若非非存，想而无想，无想而想，存而非存，非存而存。做到了。